嗨，这里正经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好看的小东西。这是最近收到的敦煌研究院出的敦煌乐器款木质冰箱贴，包装很典雅，写着知音共乐。看详情页说的是椴木材质，我这个是琵琶样式的，真的超有韵味。用精细繁复的镂空工艺，细致还原了壁画乐器形象。和它同系列的中阮啊、箜篌啊和古筝也都各有各的美，以后我再慢慢集齐。背面做了磁吸，可以贴在冰箱上。总之自用、收藏或者送人都很不错。下期见啦！